做梦时学会飞行，当呢首主题曲响起嘅时候，代表住《星梦传奇二》正式降临喺马来西亚嘅舞台。做梦时学过飞行，愿望化身星辰，却变身街灯。站立成没趣的人，渐被背影掩沉，那位魔棍？歌唱呢个生涯好难，系唔容易嘅。追梦嘅人好多，但系要如何坚持自己嗰个初心咧，系难嘅。有少少嘅紧张啊，再进步一下。加油啊！我觉得其实大家今天都豁出去啊，真的，每个人在台上自带光芒，来了，你也是最棒的。Please go。《星梦传奇二》马来西亚决赛，8月14号晚9:30，翡翠台，隐世新星正式诞生。